看大佬冒充选手参赛，导师一转身瞬间慌了，居然笑得无一人敢做。我往前飞，飞过一片时间海，我们也曾在爱情里受伤害。我看着路梦的入口有点窄，我遇见你是最美丽的意外。煎蛋侠就是李迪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Oh my God！ 哇哦！听出来没有？剪纸上走笔，只此各一半。右侧绘出是你不必为此收藏，而你嫣然的一笑如含苞待放，你的每一缕飘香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，炊烟袅袅升起，渡江千万里，在平地书汉里放前朝的飘逸，就让我为遇见你伏笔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，月色也打捞起云海的结局，如传世的情话，此次不自美丽，你眼带笑意。这是我 Oh my God！ 哇哦！如果那两颗痣没有颤抖，我不会发现我难受，怎么说出口？也不试过分手。怀抱既然不能逗留，何不在离开的时候一边享受？一片泪流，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属于我，我们还是一样陪在一个陌生人左右，走过渐渐熟悉的街。 Oh my God！ 听过，那能来两句吗？就压在野的大堂上那一句，将他压在夜里大堂啊上。给他一个机会，把妆卸了，看看这小伙子长什么模样。大美女，你好大的胆子啊你！实话，一开始他们跟我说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是拒绝。怎样？要怎样？你突然来的短信就够我悲伤，我没能力遗忘你，不用提醒我，哪怕结局就这样，我还能怎样？能怎样？最后还不是落得情人的立场。Oh my God！ 哇哦！我要这铁棒子。
多少快乐记忆，我望与你与一起去追，要将忧郁苦痛洗，有情恨我愿记住。他是个很有名的演员啊。情泪未去他乡那睡，愁如霜未透醉，别离泪始终要下垂。 Nice。哎，一秒钟认出。喂。